哎，你好，我是牛奶爸。这一节呢，我们来讲电子邮件的自动回复信行销。那电子邮件自动回复信系统呢，我们要介绍的这一套叫做 GetResponse。那其实这种类似的电子邮件系统有很多套，那我也有中文的啊，也有英文的，但是中文的呢比较贵哈。那我们目前教的是目前市面上来讲算是 CP 值比较高。然后最便宜哈，价格是最便宜的这一套。那先主要来讲说电子邮件自动回复信行销的主要目的啊，第一个目的是我们必须先去建立联络人的群组，分群发送不同的主题信件。哦，就是说今天我们的信件内容可能会针对不同的主题去发送给不同的人嘛，所以呢，我们必须先把这个群组建立起来啊。譬如说你是卖那个保养品的。面膜或者是乳液，那面膜类的呢，你可能就可以建立一个面膜类的群组；那乳液类的呢，你就可以建立一个乳液类的群组。那你在发信的时候，如果你是针对面膜的内容去发送，你就发给面膜那一类的人；那如果你是乳液的话，你就发给乐那一类的人哈。所以刚开始，我们必须去分群组，把人全部都分开来之后，在发送讯息的时候，你才可以去挑选我应该针对哪一方面的人去发送相关的讯息。因为如果讯息不相关，那收到人他就会觉得这是垃圾信件，对他来说没有用，那你可能就会被他退信，会被他可能就退订你的电子报。那第二个呢，就是要建立网络的表单。这个目的就是要收集潜在客户的名单。好，在网络上，比如说我们做个名单收集页，然后里面你嵌入这个你建立好的这个网络表单，然后让人家填写的时候，他填写姓名跟 email，那他就进入你的某一个群组的类别里面去。好，假设你那个名单收集页专门在讲刚讲的，专门在讲这个面膜的好处，然后你想要提供试用，那想要得到试用品的人，请留下你的 email 跟这个姓名，我们将跟你联系。那这个就变成这个表单的人，一旦填写之后，你就自动把它分派到我们刚刚第一点讲的这个联络人的群组。那这个群组的人呢，就全部都是跟面膜相关的群组。好，所以我们在建立表单的时候，我们就可以去选择这个表单是属于面膜类的那一个群组。哦，这样了解吗？哈，等一下我们就会讲实作怎么做。那第三个就是群发信件的功能。哦，这是刚刚讲的。第一点，我们在建立联络人群组的最主要目的，就是我们在群发信件的时候，一次发给所有人的时候，我们必须分群去发送，针对有兴趣的人发送他有兴趣的资讯。所以呢，第三点，群发信件的功能，在电子报里面就是我们会常用到的功能，然后可以去挑选我要发给哪一群。第四个就是自动回复信件。那自动回复信的目的就是，每个群哈，它都可以去独立设定一个系列信件。哦，什么叫系列信件？假设你今天做了一个名单收集页，是专门针对面膜试用的名单收集页。那填写这个信件的人呢，你刚开始也许你是要先传送一封面膜如何使用的说明书，你就可以在他留下 email 的当下，哦，系统就自动发一封信给对方。这个就是自动回复信件，还可以去设定当下发出的这封信当成第一封信，然后呢，你每隔2天再发送第二封，再隔2天发送第三封，再隔2天发送第四封，哦，你可以无限设定，好，你可以无限设定看第几天要发给他第几封信，这个就叫系列信件，所以这个就是属于第四项自动回复信件这个功能来做的。好，所以呢，接下来我们下一节就开始讲。利用这个系统来制作，第一个哈，建立联络人群组；第二个，建立网络的表单；好，第三个，群发信件的功能；第四个，就自动回复信件的设定。OK，我们下一节再见。